工作人员拿着铁棍把金纸往车门里塞，里头熊熊烈火燃烧着。仔细一看，这是台大货车，是由生命礼仪公司所改装的金纸焚烧车。日前出现在大街上，被路过民众拍下后，把照片放上网，直呼台湾太神奇了。环保，烧完就走了，三十分钟就走了。那以前那种每个那种重量不动，每个烧两个小时烧不完啊。又水松又脏啊，干净，不会说污染什么的。原来25号下午，新北市永和的龙兴宫庙举行中原普渡活动，汇集完好几篮的金纸桶，找来金纸车到现场焚烧。虽然附近居民持正面态度，认为对住家环境更环保，却有更多人好奇货车究竟如何快速焚烧金纸。用水利的方式跟我们自己专利的方式去做这个降温，里面的烧的温度，我们其实外面手在摸的话，都还可以是手可以摸的。有些像有含这个什么塑胶物质那些代表性的东西，我们都会尽量排除。这台由业者改装的长方形货车，车后门开了三个小洞，可投放金纸和整理余灰，连车身两侧也有门可以打开，加上上方的独门水循环系统，能隔热滤烟。业者表示，都是经过合法改装。我们车身各方面来讲的话，我们只是依照交通承载的这个区块跟单位来运作，所以说也没有特别怎么样去申请。这种提供的照片疑似有违反道交条例16条、18条，以及这个违规停车的状况。金纸焚烧车开进住宅区，环保局表示还是会产生污染物，有可能影响空气品质，提醒民众农历7月期间都有推出纸钱集中烧的服务，让民众可以多多利用。 TVBS 新闻黄冠文、李玉涵台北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新闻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也请下载 TVBS 新闻 APP， 随时掌握国内外大事。